情降级了，可以脱口罩吃东西，但是有民众在南投清境是吓到不敢吃饭，原因是因为清境农场、青青草原商圈这里竟然有摊商没戴口罩就算了，而且还站在这个客人旁边边讲电话边咳嗽。 照片中，一男一女没戴口罩在聊天，女子还拿着手机在讲电话，而他们不是在吃饭，也不是游客，是商圈摊贩。 拍摄地点是在南投热门观光景点清境农场、青青草原的商圈。疫情降级，可以脱口罩吃东西，不过却有民众拍到一对摊贩没戴口罩，边讲电话还边咳嗽，吓得他们不敢吃饭。他说有咳嗽，但是乱讲的，根本没有，他只是讲电话，没有挂上去而已，不是故意的，然后不会注意。被投诉的摊贩无奈解释，一整天都有戴口罩，只是刚好那次讲电话太激动，没戴到口罩，未来会多加注意。当地商圈管理单位说，未来会派人多加巡视，若不听劝，将解除与摊贩合约。摊商屡劝不从，屡劝不听，那我们会依照解约的方式来告诫。被投诉的摊贩已经向督导强调，不会再犯，一定会落实防疫措施。管理单位也依法将未戴口罩的摊贩函送南投县卫生局裁处。如果他只是暂时取下喝水，或是吃个食物，我们再来做综合的研判考量。南投县府说会去了解被投诉的摊贩是不是一整天未戴口罩，还是只是一时拉下，来做处罚裁定。华视新闻林生、杨忠颖、周大祥南投报道。